在新能源橫行的當下，你能選到的新能源車基本上都有大沙發、大彩電、大冰箱、大空間等等。那有沒有一些實惠而且亲民、有調性的車可以選擇呢？來，煥星極氪007 GT 了解一下。看到這裡是不是覺得很奇怪？為什麼它是煥星007 GT 呢？熟悉它的朋友應該發現它跟老款車型是基本保持一致的。那煥星到底煥星在哪？其實它的外觀、車頭、側面和尾部都沒有明顯的改動，唯獨就是新增了一個顏色。除此以外，就是加了一個 FR9 的套件。那 FR9 的套件你能看到的就是這個輪毂換上了一個多富士的古銅色的輪毂，給到你的感覺就是更加有範，更加配合這個旅行車的一個調性。另外就是車裡面會有一個 FR9 的標示。再加上狂色的安全帶、狂色的座椅縫線等等，給到你的感覺就是車裡面營造的氛圍感會更加強。但除此以外，它的外觀方面就沒有明顯的改動了。那煥星007 GT 到底有哪些重磅升級？其實煥星007 GT 它的底子是全變了，它現在升級了900伏的電氣架構，同時還配上了6C 快充的電池，就是我旁邊這輛紅色的高配，它是有103度電的麒麟電池，配上6C 快充之後，可以在10分鐘裡面補能超600公里。另外就是它的加速能力，之前是2.95秒，現在变成了2.85秒。2.85秒是什麼概念？100萬級的保时捷 Taycan Turbo S 也就跟它差不多而已，所以它现在的加速成績是相当恐怖的。底子方面，除了3電有變化以外，它底盤也同樣有升級，全系標配 CDC 懸架。我們這台高配滿配的車型，它還配上了一個壁式的空氣懸架給到你，所以它整一個底子是有了明顯的改動。唯獨就是這個外觀看起來雖然沒有什麼改變，但它依舊是顏值在線的，特別是它這個棒式的機蓋，看起來肌肉感很強。它整體給到我的感覺，雖然沒有說是旅行車特別優雅的那種感覺，就像是沃爾沃的那個 V90CC， 它看起來是足夠的優雅，但這台車給到我的感覺是力量感、運動感更加強一些。它給到我的調性跟大眾的著名神車 R36是比較的接近的，不知道大家同不同意呢？雖然剛剛提到它的外觀調性像是大眾 R36樣子充滿運動感，但坐進車裡面則是跟大眾 R36有明顯的區別，因為它現在已經是一台新時代的車，像大尺寸的屏幕、全液晶的儀表、HUD 台後顯示等等這些時下流行的配置，它都給到你了。但是它整一個內飾還是非常熟悉的感覺，並沒有明顯的改動。那它變化的點主要是集中在車機這一端，它伊娃。你看，現在它是多了一個伊娃的實體機器人給你，而且它的小屏幕上面可以有30多種的表情給到你，相當於人機交互方面是变得更加棒一些。但是細節的朋友可以發現，它後面是通過一根数據線進行一個供電連接的。那有沒有可能老款的007或者是老款的007 GT 後續都能升級這一個伊娃機器人呢？小小期待一下。除此以外就是這個車機現在升級為了 OS 7，也就是版本做了一個更新。那當下版本它對整一個界面的操作的流暢性是有了明显的提升，像是在車控界面的一些拖拽，還有地圖下面的縮放都會變得更加跟手一些，所以流暢度是要比老版本的車機來得更加棒。除此以外，就是它的整一個賽道模式，在車機裡面现在新增了一個賽道模式，在賽道模式可以對車輛進行更加多的調教，比方說它的扭矩啊，還有車身穩定的細微調整，都可以在這裡進行一個變化。而且打開賽道模式之後，這個側翼是有一個主動支撐的加入，相當於給到你更加好的一個包裹性。那車機方面的变化更加多一些，那配置也有改变，現在是变成了23個的高保真扬声器，相当于音響方面的音質會更加好一些。除此以外，就是它的整一個隔音也有明顯的改動，它現在前後的玻璃都是雙層夾膠的，隔音方面也做了一些細微的調整。那當然，開起來才是最重要的。我們試駕這台煥星極氪007 GT 是有電吸門，而且前後雙電機，再加上103度的大電池，相當於就是一個滿配的這麼一個存在。那它現在的0-100加速時間只要2.85秒，比老款的四驅版本要快了0.1秒。而且這個6C 的103度大電池，充電10分鐘就可以補能超過600公里，所以補能速度也好，加速也好，都要比老款有一個明顯的提升。那2.85秒對於這麼大的一台新能源車來說，可以說是相當嚇人的。那我們現在在舒適模式下，70公里的時速來一腳，就是這種感覺，整一台車抬着頭往前去跑，給到你的推背感是相當強。而且刚剛僅僅是在舒適模式下，
要是你放在它的運動加就是最強的一個模式。在運動加模式，我們先過了這個彎，然後有一段小直道地板墊踩下去，我就是那種感覺，在前段的爆發，在運動加模式下面是相當棒。剛剛我都沒有踩全電門，所以這台車的加速真的是相當強。但如果你自己開的話，我個人是建議你放在個性化模式，然後選擇舒適的動力，因為這台車整體的動力它是有一點點衝的啦。因為你放在了運動或者運動加模式的時候，你整一個動力的輸出偏前段，相當於你对你的腳是要很細膩的控制，不然的話，坐車裡面的人會比較的難受。所以我个人覺得這台車最好的一個模式是選擇在個性化裡面，然後把驅動的動力放在舒適，其他全部放在運動，就挺好的。那雖然動力足夠強，但我覺得動力方面有一點點需要小小的優化。就比方說，我每次在舒適跟運動加之間去切換，哪怕是我穩着油門，它也會有一點點像現在一樣往前衝的感覺。要是這一點可以再優化一下的話，我個人覺得整一個切換動力模式的時候的體驗會更加棒一些。那底盤方面，現在寬型底個007 GT 全系標配了 CCD 的減震器。那如果高配，像我們這一台還配上了一個閉式的空氣懸架。像我們現在在運動加模式下面去跑山，你能感受到整一台車的底子是相當的穩。在這種連續的 S1 裡面，它對那些車身側傾的抑制是相當不錯，而且尾部的跟隨性，哪怕是它拖着一個大屁股，但尾部的跟隨性，個人覺得在同級別車型裡面也絕對算得上是中等偏上的水平。那其實，在運動加模式下面攻彎，哪怕是這種很窄的山路，你也能夠感覺到比較強的一個信心。那如果你放在舒適模式下的話，那在這種山路裡面，你會感覺到整個車身的側傾會稍微的大一點，但是懸架後段對車身的支撐也是足夠的。所以這台車整一台車的底子就是偏運動一點的調教，但是它整一個調性又沒有像是 Model 3來的那麼的極致。這一點主要的感覺就是，比方說你有一條鋪裝不好的路面，車速比較快的時候經過的時候，整一套懸架可以非常好的過濾掉這些震動，但它給到你的那種駕駛方面的體驗以及整一個感覺，我覺得都跟寬型 Model 3是有一點點接近。那唯獨就是它的舒適性，哪怕是在運動加模式，也要更加的舒服一些。而且我們配上了空懸的這個版本，相當於你周末載着家人的時候，也可以直接切換到舒適模式，給家人帶來更加好的舒適體驗。